会有病。姐夫生日快乐，高盖有惊喜。啥呀？惊喜。眼前的黑不是黑，不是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我给你做了烤全羊。在哪儿啊？在这儿。姐夫，我真给你准备礼物了。你要不喜欢给我姐一些。滚！给他个屁！过生日连蛋糕都没给我买，我送给我妹我。Woo!